Blender 的初学者常常会遇到一个问题，也就是 normal 的问题。每个物体它都有表面外跟内，因为它就是一个空心的物体。这是 3D 世界里面的制作方式，它不会是一个实心的，除非要做列印才会有特殊的输出。那我们来看一下，按下在这个 3D 视窗的这个地方按下 Tab 键，你就可以到编辑模式 Edit Mode， 在这里 Edit Mode。那这时候呢，我按一下 N， 打开这个 3D 视窗的 Property 的这个叫做属性，也是属性，然后往下拉，我们可以看得到这边 Mesh Display， 按一下 Normals 的这个按键好了，我们就可以看得到这里有线出现，每一个面都有跑出一条线，这就代表 Normal 它的发线是朝外。那我们如果 run in 到这个里面 Cube 里面，就会看到里面它是没有线。朝外的话，它normal 就是正的，朝内 normal 就是负。好，那我按一下这个点线面的面，我随便选其中一个面，然后呢到 Mesh 这个地方的 Normals Flip Normals， 直接把这个面的 Normal 相反，我们马上就可以看到这个 Cube 呢，它在这个 Face 突然变得比较暗，比较黑。好，那这就代表它的 Normal 是朝内。那有些时候呢，一些模型其实看不太出来，所以最好还是要把这个线把它放长一点才会看得到。像现在很明显，我选这个面，这个朝里面的面呢，它的 normal 是朝内 ，OK， 它的线是朝内。好，那我们要怎么把这个假设今天有 n 个面，这个面很多的时候呢，我们不可能一个一个这样选，然后呢把它返回来。那要怎么办呢？我们再把它返回去。我们按 A， 全部先不选，再按一次 A， 全选这所有的 face。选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到左侧的这里，工具栏的这个地方的 Shading 跟 UVS 这个栏位，这边有一个 Recalculate。Recalculate 呢，它就会自动的帮你把这个模型的 normal 全部朝外，以它自己计算的方式，所以说它会自动去找。我们只要按下，它就会自动把这个朝内的面全部朝外。好，那这边有另外一个按钮，就是 Flip Direction。其实它这个按钮跟这个 Flip Normals 道理是一样。所以我随便选一个面，然后 Flip Direction， 它就朝内。Recalculate， 好，一样，它就全部朝外。就算不选应该就不行。对，不选就不行，一定要选至少要全选，它才会帮你做检查，把所有的面都朝外。那我们把这个 Cube 杀掉，加 Susan 这个 Monkey， 好，一样按 Tab 键，到编辑模式 Edit Mode， 随便选几个面，然后呢，我们把它的 Normal 线打开。太长的话呢，这个 Normal 线太长，我们可以把它缩短一点。比较容易观察。好，现在所有的 normal 都是朝外的，所以我直接 flip direction 就针对这几个面把它相反，它就变得比较黑。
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来算图，这样有些时候其实看不太出来有什么大问题。可是如果说是在做shading 的状态，在做一些material 就是材质的时候呢，或者贴图的时候，那个时候就会特别出现问题。好，那一样，我们回到 Edit Mode， 把这几个面也把它 flip。我们先按 A， 再全部不选，再按一次 A 全选，这时候再 recalculate 一次，它就会回来。好，刚刚在我讲在 shading 的状态下，就是 material 的状态下会比较明显。其实尤其是在玻璃的时候，它会更明显，它的反射折射的方向可能会错误，所以这一点一定要特别小心。在做完模型之后，一定要全选这些 face， 然后全部 recalculate。那如果说今天我们发现这个算出来的东西很奇怪，我们第一个就会先来检查 normal 看看是不是相反的，然后要把它做修正。